可见两位对于自己的这个表演非常的下功夫，很有心啊。而且我还听说你们现在相声有一个，我因为我没有听过，我外行，纯外行，叫化妆相声。哦，对，是有这个说法。对对对。什么叫化妆相声？哎，就也是相声的形式，翻包袱，但是呢，可能就是有点半小品状的样子。那今天在现场我们可以欣赏一段吗？来一小段，可以。来一小段，好不好？好。抓住时事热点，剖析社会前沿。您现在收看的是国内高端访谈类节目《小赵说事儿》，我是主持人小郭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有幸的请来了一位嘉宾，是身价5亿的影视投资人马白先生，让我们掌声有请马先生。这个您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，我特别高兴。嗯，您是一个身价5亿的影视投资人啊。大家记住了，是5亿。哎呦，好好，5亿。最近有没有拍什么新片？有拍新片啊。嗯。最近我啊，前两天呢，追狗，哦，这骨头啊有点什么，我上那第二医院呢，我拍了个新片。哪个片子呀？不是那拍片的片，片子、电影、电视剧，这个片子。那你就说电影啊，对不对？你不能说这黑话呀，你说这黑话我哪听得懂啊。我这是黑话呀，对不对呀？行行行，问问您啊，您现在身价5亿了哈，您拍的这个电视剧，我问问您，您是怎么看咱们国产电视剧的？我是躺在沙发上看的。我没问您姿势，我是问您观点。观点，观点是吧？哎，还可以吧。啊啊，这个咱们国产的电视剧还是发展的不错的，但是我现在就想说，为什么日本的这个演员来我们中国拍一个广告要2000万，而我们国内演员才几十万块钱？我跟你们说啊，咱们中国的演员非常的不容易。我当过演员，我是从演员出身的。我当演员那会儿，你知道多苦吗？你们有多苦啊？那哈尔滨多冷啊，那水多凉啊。我穿一游泳裤衩，光着大膀子，踏就得跳下去。您这有点玩命，您可以找替身啊。我就是替身。对不起，说到您的痛处了啊。没事，您看那个，您现在最近拍的这个新片子叫什么名字呀？最后我们可以好关注啊。没问题啊。这个片子是什么片子？我拍的是一部言情剧。哦啊，我的这部片子叫《我那么爱你，你却拉着别人的手在公园里溜达》，我一拳怼死你。这么长的片名。怎么这么长的名字？不是，那您为什么要拍《我那么爱你，你却拉着别人手在公园里溜达》，我一拳怼死你呢？我拍《我那么爱你，你却拉着别人的手在公园里溜达》，我一拳怼死你。我的目的就是要跟你日本的电视剧 PK。好，希望您这部《我那么爱你，你却拉着别人手在公园里溜达》，我一拳怼死你能够大卖。来，掌声送给马先生。哎呀，我发现我有点降不住这马先生。这个节目时间让您糟践的也差不多了，最后问您最后一个问题啊。您说，您看今天也来了很多的年轻人，他们也都犯过错误，相信您也曾经犯过错误，给我们讲讲您是怎么样面对错误的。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啊，咱们可以站起来了。这就是我现在想跟你们很多年轻人啊，这个说的一些话。嗯，现在你们很多年轻人啊，遇到了错误你们总是自责。是，哎呀，这个事情是我犯的错误，这怎么办呢？这个没有必要，谁没犯过错误？我也犯过错误。那么当我知道这错误是我犯的，我是怎么做的？怎么做的？静下来，沏上一杯茶，点上一支烟，嘿，好好的想一想，怎么把责任推卸给别人。别说了你。